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澳门快拍，我是 Winnie。 那在这里呢，我将为你带来澳门大大小小的文化以及娱乐资讯。这一集我就带你看看澳门银河的周年庆祝活动。为庆祝澳门银河周年纪念日，水明珠酒廊现正举行星汇银河一周年活动，红星刘美君及薛家燕都会分别现身，为观众朋友一同欢庆，献上精彩演出。澳门美高梅现正举办澳门美高梅蝶舞翩翩展览，包括翩蝶馆、巨型风车钢束、大型芦苇藤雕塑和水球等，为大家展示超过130个种类、近千只不同国家的蝴蝶，展期直至10月份。这一集的 Directors Club 就要为你介绍歌剧之夜以及黑超特警组三。UA 银河影院将在5月19及20号独家放映两套英国皇家歌剧院的经典电影《卡门》3D 及首次在澳门做 3D 呈现的《蝴蝶夫人》，而另外一套为你介绍的就是美国科幻电影《黑超特警3》，讲述了探员 J 为了挽救探员 K 的生命及拯救危在旦夕的地球，他穿越了时空，并发现了惊为天人的秘密。除了澳门银河的周年活动，5月份生日的朋友在指定餐厅消费就能获赠精选美酒和生日蛋糕，住客们也有机会免费升级，大家就一起欢度这个优惠多多的月份吧。另外，澳门银河在5月的周末将会有巴西战舞巡游，让大家可以享受高节拍的巴西舞蹈，日期分别为5月19、20日以及26、27日。这一集的 Arts Corner 就要为你介绍在索菲特酒店举办的尼斯光影法国南部照片展。尼斯光影法国南部照片展是澳门索菲特酒店举办的艺术展览，将为客人展示这座位于法国南部城市的奇尼风光，让你享受一次悠闲的视觉旅程，展期直至7月31日。一年一度的威尼斯人嘉年华即将于5月25日至27日到来，这次将以新奥尔良狂欢节为主题，节目包括大型夜间巡游以及首次举办的爵士及蓝调乐大比拼等等，届时将会带领朋友们穿越澳门威尼斯人每个角落，感受浓郁的节日气氛。有香港乐坛玉女之称的周慧敏将举办 Journey of Love 世界巡回演唱会，并于5月19日以澳门为首站，与乐迷共同游历一次爱的旅程。另外，直到5月30号 ，Johnny Walker 蓝牌威士忌的限量版 Private Bar 呢，都会在澳门1号广场展出。而在6月8日至10日呢，还会有澳门站的世界女子排球大奖赛。好了，这里就是澳门快拍，下一期会继续为你更新。如果你想了解到更多有关于澳门的资讯，就登录 macau.com 咯，拜拜。